那九品芝麻官那里头，咱那不是什么常威，你还不会武功，这不就是那个九品芝麻官里来的吗？我发现那个笑笑那个事儿啊，大伙儿就喜欢上周星驰电影了，什么李庄白肉那个。嗯，当年你爹不过给我一个烂饼，现在我还你100倍，来喂两位公子吃饼。然后你看这，对吧？而且那主要咋？卢文伟吧自个儿说他是直播圈的周星驰，你知道吗？这实话，这大伙去网上查有那新闻，卢文伟自个儿说是直播圈的周星驰，这并不是我侮辱他啊，这等于说周星驰蹭了斗鱼热度了，周星驰得给斗鱼广告费。你知道吧，你这你不管谁，就吴亦凡也都狗屁不是。你要吴亦凡的话敢提斗鱼主播，那就是蹭斗鱼热度，全世界都在蹭斗鱼，你知道吗？斗鱼很无辜的 BATD 嘛，毕竟 BATD 毕竟电宇宙第一直播平台，对吧？何止一个牛逼了得，用在这儿正好。对，哪刘德华都不行，刘德华敢提斗鱼，那直接就告他律师函准备，这上去就你这就是蹭斗鱼热度，对，这波有点尴尬。嗯，龙龟给我顶他，鬼鬼，你，鬼鬼鬼鬼鬼鬼，哎呀，不行，距离不够。